鸡哥，走吧，行不行？别听了，这声音就是僵尸磨牙声音，你不走我走了啊！滚蛋！你再给我鬼哭狼嚎的，我把腿给你打折！僵尸哪他妈有僵尸呀？大家好，我是小鸡，跟你们豆哥出来遛弯儿，然后到麦子地里边有2座坟，然后呢，这坟里也不知道是什么声音，吱吱嘎嘎的，持续老长时间了。鸡哥，走吧，行不行？僵尸，真的是僵尸！滚！你有多远给我滚多远！兄弟们，你们来听听吧。鸡爷，我求求你了，咱们撤吧，行不行？走吧，好不好？过来，拍视频拍不到你了，啊，离108000里你。要不然你就在那吧，你别说话了啊，闭嘴！兄弟们，你说这叫声，你说总得有个洞啊什么的，是不是？你们瞅瞅，这上面啥也没有。什么都没有。小鸡，这还不明显吗？这没有洞就证明没有东西往里边钻，不是外来的东西，这就是内部的东西，就是僵尸在磨牙。走吧，行不行？朗朗乾坤，晴天白日的，那他妈有僵尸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以后把这2个字从你的脑海中给我抹去。兄弟们，刚才那叫声也让你们听了，瞅瞅，咱们现在刚这一大声说话，里边就没动静啊。你们说那叫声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周围也没有动什么的。然后真的是，你们有知道给小杰的视频下入评论言，好不好？咱们下期再见。